从第一眼看到你，我就认定了你。那一天就是幸福的开始。老婆，你知道我是个不善表达的人，也常常挑战并磨练你的脾气，但在相处日子里，你让我也学到了很多，更多包容与信任，而我们又有了许多契合的默契。提醒姐妹，你是否愿意承认岳仲轩做你的丈夫？我愿意。美好女性的配角。我们从不同县市相遇，谢谢你选择了我，我也很幸运能遇见你。人绝对没有十全十美，但我并不完美。后来再遇上你，将会成为完美无瑕的未来。谢谢你，我爱你，叶太太。总是接纳我的任性、爱哭，还有臭脾气。你的包容让我知道，无论晴天、雨天，只要有你，就是最安心的一天。自由、尊重、信任、包容、甜蜜、扶持，是我在你身上所感受到还有学习到的。你是阳光，是空气，是生命里所有的必需元素。如果可以许下的愿望有100个，第99个是希望可以跟你变老，第100个是要你记得，我属于你，只有你，只会是你。亲爱的老公，我永远爱你。